就是分享你的专业，这是一般人会做的事情啊。好，第三个最重要，如何打造明星的地位到最高等级，那你要做的就是这些。好，最重要的关键在哪里？对，就是代表作。代表作就是会让人感到惊叹，我听到就哇好棒，哇好厉害哦。你要一个代表作，你会发现每个老师上台他介绍他都会讲他自己的一个惊奇的过程。